欢迎收看今天的手联盟。今天为大家介绍的是9月份最新的日本儿童套餐。那画面中的这个呢，是名字叫做传梨精。那我想大家应该在哪儿见过吧？那2011年的时候呢，日本呢正在掀起一场当地吉祥物的这个热潮，有很多的吉祥物。那包括大家非常熟悉的这个熊本熊就是最有名的一个了。那由于熊本熊的爆红呢，那其他的当地吉祥物呢也随之多了起来。那这个传梨精呢，最近上电视的这个次数呢要明显减少。那不过在去年和前年呢，真的是非常的火爆。那这一次的儿童套餐呢，那其实呢，儿童套餐呢应该放进这个盒子里边。那不过放进盒子里边呢需要很长时间。那麦当劳的店员呢偷懒，那直接把这个折好放进了袋子里边。那不过看上去这个袋子还是蛮可爱的，这么多全是传梨精。那日语呢叫做 Funashi。那与平时一样呢，这一次呢同样买了2个儿童套餐，小汉堡加小薯条加小饮料，然后另一个套餐呢是上校鸡块，不对，这个鸡块加上一个小薯条加上一个这个小饮料。那汉堡呢已经全部吃完了。那看一看这一次的儿童套餐里面的玩具。那与之前的这个儿童套餐玩具不同呢，这一次呢不分男生和女生，而是统一这8种。那这个礼拜呢先出4种，然后下个礼拜呢再出另4种，可以自己选择想要的。那我选的呢是3号与4号，那都是这个 Funashi。那先打开这个红色的，这个是什么？那右边呢？这个是什么？怎么玩这个？那好像呢是看里边的这个图案。那这个呢真是勾起了我儿时的回忆。那这个里边呢，虽然说我没有看，但是我小时候玩过一个玩具呢，和这个是类似的。里边呢是有那种胶片，然后呢按下面这个按钮呢，这个胶片呢就会转。胶片上呢有很多画面，透过这个窗口呢就可以看见。像这个动画片一样的感觉。那我呢已经全部看完了，里边呢是一共有4幅画，然后按下这个下边的按钮呢就会转动，然后有点像这个4格漫画的感觉。好想给大家看，不过这个小孔呢真的是太小了，怎么看能够看清楚呢？看见了。那这个Funashi呢刚刚起床，然后按下下边的按钮呢，转动了。穿上衣服，然后呢去这个麦当劳打工。这个应该是最开始的。这个顺序应该是怎么样呢？那这个呢是坐这个电车，起床，穿衣服，应该下一个是这个坐电车吧？为什么是去这个麦当劳打工呢？那这个呢里边呢就是4格漫画的感觉。哇，真的是好怀念。那看一下下一个。原来是这样。那上边呢是，那从下边看，然后上边呢是透过光，然后从下边呢就可以看到里边的这个动画了。那看一下这边蓝色的玩具是什么？Funagoro 呢应该是这个 Funashi 的兄弟，是弟弟还是应该是弟弟吧？来把它插进去。然后呢？然后那这个呢是一个弹簧呢，插进里边之后，按动旁边的这2个呢，就会把它弹出去，有点像我们之前的那个假面骑士一样。假面骑士呢有一款呢也是这样的一个玩具。OK， 那今天为大家介绍的呢就是这个 Funashi 9月份的日本儿童套餐。那下个礼拜呢依然呢会是这个 Funashi 的玩具，那好像没有什么意思吧。而且这个玩具呢是硬的塑料，并不是小玩偶。那10月份会是什么玩具呢？那不过呢我预测呢应该是假面骑士 EXILE 吧，男生版应该是假面骑士 EXILE 吧，因为在10月2日呢会开始放映。当然了，只是我的猜测，那到底会是什么？那等到10月份出来之后呢，同样会为大家介绍。
那今天视频呢就介绍到这里边。那周五呢会介绍其他的诗文，那欢迎大家订阅这个频道前来观看。那记得关注我的微博、微信和 QQ 哦。那我们周五再见，拜拜。